这条狗狗可不简单，竟然单枪匹马的来抢银行。他快速来到柜台，朝工作人员叫了一声，而柜员瞬间变脸，拿着狗脖子上的文字看了看，上面写着：你只有1分钟的时间把钱给我装满，否则后果自负。当女柜员扯下纸条的那一刻，炸弹开始倒计时，女柜员也只能照做，因为她还没谈过恋爱。狗狗得手后，以最快的速度来到外面的车上，紧接着他又对着2个男人狂吠。一个劫匪瞬间明白了狗狗的意思，于是打开包一看，原来被人放了追踪器。当扔出窗外时，狗狗也放心的笑了。回到窝点后，一个男人说：这次狗狗能抢到钱算是幸运的，要是让他们知道炸弹是假的，我想我们应该进去了，所以下次在行动时一定给狗狗装上真炸弹，这样的话狗狗就算被抓也不会暴露咱们。另一个男人说：狗狗根本就不会抢银行，要抢下次你自己绑上炸弹去。这时眼镜男让狗狗看好自己的同伴，说完便转身去了厕所。同伴看不惯狗狗，于是就扔了一块饼干砸他，但饼干又返回来砸到了自己。狗狗并不害怕他，就跟他对着干，但这一叫却把警察引来了。2个劫匪立马假装投降，趁机不被掀翻桌子。当警察准备捡枪射击时，狗狗起身把警察扑倒在地，2个劫匪也趁机逃之夭夭。而狗狗就没那么幸运了，被警察关进了铁笼，之后就把他送往了流浪狗收容所。恰巧被一个小胖相中了这条狗狗，于是小胖带着狗狗回到了家。他拿着一个玩具逗狗狗，但狗狗似乎对玩具不感兴趣，接着又拿出火腿肠诱惑它。狗狗还是坐在原地一动也不动。小胖摇了摇头说：真后悔把你带回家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这条狗狗可是高智商的神偷，除了钱，其他的对他来说都是浮云。第2天，不死心的小胖再次拿出零食试探狗狗，但狗狗还是无动于衷。直到他拿出钞票时，狗狗这才用嘴接住了。小胖失落地说：你真是一条现实的狗。回到家后，小胖无意中听到妈妈没了工作，但妈妈的朋友却让他赶紧回房间休息，或许是不想让小胖担心吧。回到房间后的小胖怎么也开心不起来，想到以后没了资金的来源，生活该怎么办？狗狗看了看小胖那张苦瓜脸，瞬间明白了他的意思。等小胖睡着后，狗狗起身向外跑去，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去搞钱了。仔细看，这条小白狗要搞事情了。他来到一位富婆面前逗她开心，趁她不注意时，叼起包中的钞票撒腿就跑。狗狗觉得这样叼着走不安全，于是他灵机一动，将钞票扔在了地上，假装离开，刚好被一个乞丐捡到。一看是张大超，高兴坏了，接着就把钞票放入了杯子里面。当他还在想晚上去那里玩时，狗狗却叼着杯子离开了。第2天，小胖带着狗狗来看牙医，神偷就是神偷，看个牙的功夫就把医生的钱包顺走了。结束后，医生准备找零钱给小胖，却发现自己的钱包不见了。这些对于狗狗来说都是小菜一碟，接下来狗狗要干一票大的，于是狗狗就盯上了运钞车。趁工作人员进去拿钱时，狗狗悄悄地来到了车子底部等待机会，不料运钞员不小心将钱袋弄到了地上，狗狗趁机叼走一袋，撒腿就跑。他之所以这样做，也是为了帮主人贴补家用。这时主人小胖看见他趴在树下，便上前查看，瞬间亮瞎了他的眼。长这么大，小胖第一次见到这么多现金。小胖也明白狗狗也是为了这个家，于是小胖主动伸手和狗狗握了个手，默默地感谢他为家里做的一切。到了晚上，小胖给了妈妈一些钱，说是自己在外面打小工赚的生活费。妈妈非常感动，紧紧把儿子抱在怀里。可就在第2天，各大新闻都报道了这件事，警察也对狗狗发出了红色通缉令。与此同时，不知情的小胖还带着狗狗四处游荡，刚好这一幕被运钞车的工作人员发现，于是上前拦住狗狗，告诉小胖，你的狗狗就是一个小偷。而就在这时，一个女人的项链不见了，狗狗一看被发现，撒腿就跑。就这样，一群人朝着狗狗追了过去，聪明的狗狗很快就把这些人甩掉了。最终一行人在小胖的家中发现了狗狗，这么一闹，把警察引到了现场，狗狗就这样被抓到了警察局。警长拿着狗狗的资料告诉小胖一家人，你们收养的狗狗是一条江洋大盗，不但抢劫银行，还劫了运钞车。根据法律的规定，狗狗会被判处死刑。小胖为了能挽救这条小生命，于是把剩下的钱全部交给了警长，并请求警长放了狗狗的狗命。警长回应，家有家规，国有国法，他触犯了我国的法律，就必须执行死刑。小胖伤心欲绝地与狗狗做最后的告别。就这样，狗狗被警察抱走了，而小胖看着狗狗被带走，却也无能为力。回到家后的小胖非常想念狗狗，不经意地想起了与狗狗相处的日子，想到狗狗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这个家，于心不忍的小胖趁着妈妈睡着时，偷偷拿起收拾好的装备，准备夜闯警察局救出狗狗。注意看，男人准备杀掉小男孩，危急关头，狗狗纵身一跃，跳到男人身上疯狂撕咬，但不幸的是最终被枪打中，躺在了地上。原来就在1天前，狗狗为了给主人家里补贴家用，便抢了运钞车上的钞票，最后被警察抓了起来，并要执行安乐死。狗狗被抓都是为了小胖，于是小胖决定要去警察局把狗狗救出来。他小心翼翼地打开警察局的门，趁门卫打电话之时溜了进去。警察感觉不对劲，回头一看没发现异常。没过多久，小胖成功把狗狗救了出来，但刚出门就被狗狗曾经的同伙强行抱走。小胖准备大声呼救时，一个袋子套住了他。回到窝点后，男人告诉眼镜男，狗狗现在找到了，我们只要再干一票大的，就可以提前退休了。商量完对策后，眼镜男就让同伙看住小胖，
接着驾车去往银行取钱。到了银行后，眼镜男假装瞎子走进了银行，当看到经理，直接抢过保安的枪，接着撕开衣服，威胁经理带他去保险屋拿钱。面对劫匪手中的枪，经理也只能乖乖的照做。经理拿出袋子准备装钱时，趁机告诉狗狗：“我知道你的心并不坏，只是被他们利用罢了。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”狗狗貌似听懂了经理的话，于是狗狗的目光瞬间转移了。完事后，跟着劫匪离开了银行。与此同时，小胖也醒了过来。为了自保，小胖拿出了玩具绿巨人。劫匪一眼就相中了这个模型。小胖趁他分神时，瞬间拿起手枪对准了劫匪，但最终还是被劫匪一手拍在了地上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狗狗赶了回来，直接跳到劫匪身上一通乱咬。在扭打中，狗狗不幸被枪打中，倒在地上奄奄一息。小胖见状，不停地呼唤狗狗，生怕狗狗一闭上眼就没了。万幸的是，警察及时赶到现场，但劫匪早已逃之夭夭了。不过狗狗在最后一刻成功获救。与此同时，两个劫匪正商量着怎么分钱，当打开袋子才发现里面全是贴纸，瞬间不知所措。更让他们想不到的是，狗狗趁他们不注意时把追踪器放了进去。此时说什么都以为是已晚，警车已经来到了他们的身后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法律的制裁。而狗狗也在1天之内成为了这座城市的英雄，连市长都来到了表彰大会上，亲自授予狗狗一块牌匾最强狗狗的称号。经过这件事后，狗狗也成功脱了单，与自己心爱的母狗长相厮守。